上扬，会担心的情况是什么？这个我倒不担心，因为这个我们政府相关的部会啊，都也会做好相关的一些因应的一些工作，应该不需要大家不需要过度的担心。那当然我们必须要每个人都要有一些这个戒慎恐惧的。那么我们注意到的问题，自然就知道会有一些因应的作为啊。那么最担心的是，我们不知道问题，就不会事先拟好因应。那么我想这个部分呢，政府相关部门一定会注意到这个问题，并做好应应。所以董事长自己有去买卫生纸吗？没有，没有哈，用量并不多。那你有感觉到最近真的有些物价在上涨？没有，现在只是从媒体里面看到报纸在报道抢购这个卫生用纸的这一些，其他的个人倒没有什么特别的感受到。